捡起来的东西好多呀！来了呀！你听得声儿没？啊，不敢听。不会回来了，他来了，呀抓住我！呀！我天！抓好长，我抓好长，我去！呀，不会把车转起来吧？哎呀，我去！我的天爷！好家伙！这咋了？末日了是不是？世界末日了？呀！我去！差点过，同学们。好神奇！不是。呀！吹呀！你看下边的，这车不用吹歪了。过来了。哦。呀，咋了？你看那棚的，我呀！